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张召忠。今天咱们聊一件最近在网络上热议的战例。就在上个月，乌克兰空军用2手 F-16战机成功伏击了俄军苏 35S， 而且整个过程干净利落，很值得琢磨。先说说背景，眼下乌克兰在战场上的日子越来越难过，中远程地空导弹的库存已经快打光了。面对俄军频繁的导弹和无人机空袭，他们基本放弃了拦截，只能挑着少数高价值目标动手。另一方面，北约援助的 F-16战机虽然陆续到货，但真正能维持升空作战的，满打满算也就20架左右。这点家底根本没法跟俄空天军正面硬扛。可国际观瞻不能丢，为了从北约那边争取到更多援助，乌克兰必须想办法打出点像样的战果。于是就有了7月8号那次精心策划的空地协同钓鱼伏击。怎么个钓法呢？乌军先派一个爱国者地空导弹连前出部署到双方接触线以西大约60公里处，把多功能雷达展开，设定为低可截获概率模式，悄悄开机。同时通过 Link-16 战术数据链为在空中待命的战机提供实时空情信息。紧接着他们起飞了3架 F-16AM， 其中1架超低空钻到预定的伏击位置，突然爬升并投掷制导滑翔航弹，故意暴露行踪，引诱俄军战斗机前出拦截。另外2架则挂载着 AIM-120C 和 AIM-120D 中距空导弹，在附近低空游弋待机。等到俄军苏 35S 编队的雷达信号和飞行轨迹被地面雷达捕获之后，那2架担负掩护任务的 F-16AM 立刻在地面引导下，利用苏 35S 雷达的下视盲区，从侧面超低空迂回过去。等他们进入空导弹的发射远界，迅速开加力爬升，机载雷达开机锁定目标，发射导弹，整套动作一气呵成，打完就俯冲脱离。同时通过数据链搭桥转发，为 AIM-120D 导弹提供中继指令修正，确保导弹能持续跟踪目标。俄军战机接到雷达告警后，马上做大过载机动规避，成功把第一波来袭的 AIM-120D 甩掉。因为捕捉到了 F-16 的雷达信号，俄军飞行员来了精神头，自认为已经处于乌军空导弹的不可逃逸区之外，便再次拉杆爬升，想回身反制，来个回手掏。可连续规避机动已经消耗了不少能量，加上急于爬升恢复雷达接触，正好掉进乌军预设的陷阱。乌军突然逆转攻势，把雷达切换到高压模式，牢牢锁定目标，前置发射了 R-77 改进型制导增强导弹。这一下俄军座舱内的告警声骤然响起，但能量不足又来不及改变态势，只能眼睁睁看着导弹逼近，最后被迫弹射跳伞保命。这次伏击之所以打得这么漂亮，关键在于乌军精准抓住了俄空天军长期存在的技战术弱点，同时把自己的优势发挥到了极致。俄军预警机数量不足，性能也有限，加上缺乏高效的频谱侦察和信号分析手段，从开战到现在始终没法彻底压制乌军在纵深地带的地面和低空机动兵力，这就给乌方留下了迂回反击的空间。当然，俄空天军也没坐以待毙，他们经常靠航空兵和地面防空兵协同配合，搜集乌军战机的活动规律，然后出动苏 35S 甚至苏 57， 在可疑空域用低可截获模式进行组网搜索，用数量上的堆叠来弥补单机雷达覆盖范围的不足，再通过数据链与地面防空系统协同，实现远距离拦射。这套带有冷战味道的战术，实战中确实能起作用。比如6月27号，乌军第40战术航空旅的一架米格29在博尔塔瓦州执行对地打击任务时，就被俄军苏 35S 在200公里外远程击落。但这种做法有个先天缺陷，它只能覆盖前方半球，
无法像大型预警机那样做全向扫描，所以乌军就能利用侧面迂回来反制。再说说装备层面，在2026年之前，乌空军根本没有复杂协同作战的能力，因为北约各国承诺援助的 F-16全是二手旧货，甚至还有10架根本不适合飞行。为了扭转性能差距，从2025年2月开始，新交付的 F-16才升级到 MLM 6.5 标准。可即便达到这个标准，面对苏 35S 仍然处于下风， F-16 AM 的 AIAPG 66微机平板缝隙机械扫描雷达，对典型战斗机目标的最大截获距离不足100公里，连 AIM-120D 105公里的有效射程都发挥不出来。而苏 35S 的雪豹无源相控阵雷达对同类目标的截获距离超过200公里，配上 R-37M 远程空攻导弹，实战中确实取得过200公里外的击杀记录。所以7月8号的战斗是一次典型的以劣势装备，依靠巧妙战术配合战胜强敌的范例，尤其是地面引导下寻找有利位置发动袭击，再有地空导弹协同配合，这风格完全不像北约的做派，倒让很多老军迷觉得似曾相识。这让我想起上世纪60、70年代我军的国土防空战术。当时我们空军的主力战斗机是歼6，主要武器是航炮，唯一能用的国产格斗弹 PD-2A 还很不靠谱，而对手美军的 F-4 鬼怪和苏军的米格23已经装备了半主动雷达制导的中距弹，代差相当明显。但在那个技术背景下，无论是美国的 IAAPG 59雷达还是苏联的 RP-23 雷达，都没有可靠的下视下射能力。歼6虽然只能算2代机，可它的中低空和亚跨声速机动性能在当时堪称顶尖，加速性能、转弯半径和爬升率都优于 F-4 和米格23。于是我们琢磨出一套空地协同战法，以国产红旗2地空导弹为骨干构建高空火力网，歼6则在地面引导下超低空飞行，利用敌方雷达下视盲区绕到后半球发起缠斗。实际上，冷战时期苏联前线航空兵也用过类似战术。在第4代战斗机出现之前，这套操作非常有效，实战中颇有斩获。谁也没想到，冷战都结束30多年了，还能在现代战场上看到这种战术的复刻。当然，乌空军这次偷袭能够得手，另一半功劳得归功于俄空天军的疏漏。严格说，乌军的作战计划第一步就有破绽。爱国者系统配套的 IMQ-65 雷达信号特征，早该被俄军频谱侦察数据库收录，而且低可截获模式会牺牲数据刷新率和多目标探测能力。如果当时俄军巡逻编队采取前后梯次配置，背后有预警机和电子战飞机配合，至少能在第一时间收到警告，甚至有机会后发制人。可惜的是，俄空天军没有这个能力，不过他们输的也不算太冤。想想2025年印度与某国的空战，印度空军的阵风同样被对方用低可截获模式雷达照射，连告警都没来得及就被击落。所以说到底，现代战争打的是体系，单靠1、2件先进兵器远远不够。这次伏击战就是最好的教材。好了，这期视频就先聊到这里，我们下期